来了来了，家人们，太大了，我这个当封面了，哈哈，封面，哇，哇 ，OK 啦，各位啊，哎呀，又是新的一天了，早上好啊，哎，今天这个开头直接在外面录了，我觉得也可以吧，这就是我的酒店，我现在刚出来。是这样子的，我现在要去一个地方，这个地方有点远，给大家看一下，45公里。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今天要去看花火大会了啊！哈拉米大凯终于可以去了，是的。然后，但是我一直觉得，就一个人去这种地方，首先它是我们梦寐以求的地方嘛。因为有一说一啊，咱从小到大，应该除了比如说上迪士尼之类的地方，应该是看不到所谓的烟花大会，对吧？我觉得大家应该是看不到，包括我们身为一个二次元，我们都是一种憧憬吧。所以说经常去看一下，但一个人去看呢，属实是有点太尬了。所以今天约了一个朋友，是上一次带我去看病的那个粉丝朋友，对他也没看过，我也没看过。对，所以说正好这个也没去看过，就一起去看一下吧。哎呀，这个是真远啊！因为我住的地方太偏了，我搁镰仓，我搁春日部呢。但是还好，坐这个电车是1个小时9分钟。其实我不知道有多少人跟我一样，我是分不清这个电车跟地铁的，你知道吧？因为我们中国呢，对吧，都是地铁。在日本呢是电车跟地铁混着来的。有的人跟我说啊，电车它就是在路上，地铁它是在地下。但是我还是他妈搞不懂，大家知道吗？因为有的地铁它不是也会往天上开吗？我觉得很复杂这个东西，所以我想叫什么叫什么。我有时候叫电车为电车，有时候叫地铁为电车。所以今天对于我来说确实是很期待啊，各位，真的。哎呀，终于到这一天了。今天是7月3号，我感觉这个视频发出来，我不知道到几号了。这个视频发出来不会到9月份了吧？应该不会，我感觉有可能8月份能发出来，但不也说不准，有可能还真能到9月份。但是大家不要介意啊，是的，因为我们每期视频的工作量属实有点大，但是我会尽量加油，好吧？先去跟那个粉丝朋友，叫他李桑啊，先去跟李桑去吃个饭。这个是直接坐到9段线。哦，那我们坐这个吧，9段下这个好一点。其实它还有公交路线，但是我一直觉得公交路线很复杂，我就一直不坐公交。然后再跟大家科普一下，各位，日本的花火大会呢，它不仅仅只有夏天有，日本的冬天也有。比如说，日本甚至上半年也有，它有的时候可能3月份就有，然后10月份也会有。而且日本不仅有夏日季，还有冬日季，就是说不仅夏天有庆典，冬天也有庆典，是这样的。哦，给大家看一下我之前发现的这个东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免费借伞的，然后免费还的，就纯靠自觉。而且日本的伞都是透明伞，其实很神奇啊，各位，它这个就是共享伞，很多地铁站都有，只是我最近才发现，就是它不花钱，大家知道吗？纯靠自觉。就是你直接给他顺走了，也没有人管到你。他是因为他真不花钱，其实挺神奇的吧？就日本人这个大部分还是靠自觉啊，他就是看你到底，他跟你赌。其实日本人背的书包也挺大的，有一说一。我最近在这里不是住了好几天了吗？我发现日本人其实背的书包都很大，哎，他们都喜欢在书包上面别挂件，都是别那种动漫周边之类的。就是他们也不会觉得尴尬羞耻，他们也会别在上面。像比如说我们这个嘛，上面写中央林间，这个中央林间是它的一个方向，你要看它车上写没写中央林间，但它车上面可能是不写这个东武晴空塔线的，就你看它这个是蓝色的，对吧？但它这个是紫色的，对吧？它这个等于说它一站坐到底，就不用换也不用下。但是你就问题来了，那到底你要做蓝色的还是做紫色的？这点我们也不知道，但你一定要看到上面写的是中央林间的就可以了，就可以做了。还有4分钟，它这个先写一个39，一个18，但你不要管它，你就把它加在一起。
然后你可以看一下这个，你看那上面有个急行中央林间，时间是12点29，看现在是12点25，中央林间方向，你看这个地方写了个急行，看到没有，各位？大家听到没有？就春日部站是会放拉表音歌的，就是一旦有车的到站啊之类的，它都会放。你看它是橙色的，但它上面写了急行。你看上面写，我不知道我视频能不能拍到，如果拍到，我这个地方给大家暂停一下，大家看。所以你看，它连蓝色都不是，就是这样的。我上了 ，OK 啊，各位，我们出来了。哎呀，那个粉丝朋友应该是在外面，就是我刚刚走的那个路线是对的，地铁大家就按照那么做就可以了。哎，好巧啊！哦，你刚，我刚从那边过来。哦，是那边？为什么在那边？不是在这儿吗？对，因为我刚从那边走过来的。哦，走过来的。对。哦，好。好巧。好，我可以对着字。可以。可以，好。好巧。是。哎呀，我这2天住的有点远。你住在哪里？我住在奇遇。为什么住这么远？今天晚上还要再回去啊？还要再回，但还好，他那个末班好像是，怎么也是10点半吧？好像。你来过那家店吗？我去过。哦，是什么米线啊？什么米线？不是，那家是日料呀。哦，日料。对，那家是日料。好。日料。是我平时都是快餐。麦当劳。对，类似的。麦当劳也还行，但日本麦当劳种类太少。它肯德基也是的，都是的。我是买2手票的。没事，能进去就行。是，到时候要去地铁站找人拿一下。啊，到了。不错，翻译官。嗨。你看我坐里面。好的。这个，看你有没有想吃的。你之前是吃什么？我之前吃的是2个，都可以，然后看反应。哦，它一共就这么多。对，它是定时，它是 set 的定时，然后这边有菜单。哦。然后这边是单品。あ、すいません。すいません。半分の量ができますか？はい、何のご飯？ご飯と麺一緒半分。麺はできない。できない。はい、ご飯は大丈夫です。じゃあご飯一緒に半分。那钱呢？全部。全部。はい、全部半分。かしこまりました。お願いします。哎，它那个天妇罗量会不会少啊？不会，只有米饭。只有米饭。对，只有米饭。是，我是那种独来独往的。怪不得天天一个人是，吃。我以前啊觉得一个人吃海底捞是很逆天的事情，后来有一天自从一个人开始之后，干什么都一个人。其实就穿这个衣服去也无所谓，到那边看一下吧。没有就如果那个旁边有，就看一下人多不多。人如果太多了，那也可以算了。就是综合我们到那边就说，对。はい。哦，这是温泉蛋。这是什么？这是你用来蘸这个吃。我知道，但是这是不知道，反正是特调的汁儿吧。味增的味道。对。味增的味道。对。很重的味增的味道。对。味增汤。对。
不错，日本只有日本才有的味噌汤。其实我一直觉得味噌汤没有什么西红柿蛋黄花，不好喝，味噌汤。对啊，那味噌汤味太重了。哦，它是盖饭。对，它是盖饭。哦，它米饭在里面的。我来尝尝这家天妇罗怎么样？哦，不错。那种，就感觉它的那个虾子跟普通的不太一样，有点那种很 Q 啊，那种就是水水的那种，就是水晶虾的那种感觉。你有吃过吗？对吧？它就是口感很神奇。不错，我就随便带过一下，因为我的吃饭片段每次都是的。嘿嘿，我来尝一下这个。把它蘸在把它蘸在这个里面是吧？它是哪一撮？我看别人吃过，我自己从来没吃过。你尝一下。一个黑色的汤里，哦。咋样？这是味噌汤的味道没？该说好吃吗？我感觉吃着没味儿，我感觉就是就是味噌汤，但是它味噌汤的味道不重，因为它面没有味道嘛，对啊，所以感觉就像是吃了没有味道的面一样。是吗？其实还好。是吗？那个你不觉得咸吗？哪个？不咸。不咸啊。但是我感觉没味儿。不咸是吗？再试一次。不咸吗？是有一点吧。是吧？是有点咸的。日本人平时也会到这种店吃饭吗？就是日本人吗？我们就是不是吃饭的点儿，所以这会人不多。哦，他给水还加冰块。对呀。啊，你来这么久了，这边的冰水都是加冰块。那很好啊，这个可以在国内推广一下。我特别喜欢，你知道吧？我特别喜欢喝带冰块的。这边酒店也是的，所有酒店都有制冰机。除非特别差的。他比较好奇，你让他给一半的量，他会给你少钱吗？不会。啊？可能不会。应该不会，主要是吃不完。主要是吃不完，我也吃不完。好人啊！いい人。我想喝什么？果茶。果茶。是不是难到你了？日本没有果茶。是，要么去星巴克。感觉要稍微讲两句。现在有点尴尬。可以，现在随便去哪里逛一下是这样子，因为距离晚上面还有一段时间。你去过东京站吗？东京站。东京站是干嘛的？东京站就是一个很地标性的一个建筑，然后那个建筑还挺有代表性的。哦，我那天问日本人的，日本人说这个，他们好像说这个土特产就欧米亚给嘛。但是当时书本你不是还学了一种吗？不是还有一种说法叫没上心。没上心。名产物是吗？没上。也有。对啊，我当时书本里有这个，后来我那个日本人他笑了，他说他们平时不说这个。对，就是欧米亚给。很奇怪。我现在已经是电车高手了，沉浸式。
我米亚给，啊，这个很好吃。这个又很好吃了。这个我吃过，这个很好吃。哦，这个我见过。你见过？在我见过免税店老有这个。对，他妈超级多少年了？都。这个好好，很好，真的很好吃。它是面包吗？对，它里面是夹心。啊。这个看着好好吃。走。牛奶芝士，看着。牛奶芝士，两个奶融合在一起。哦，这有点像那个就是北海道那个什么什么什么的那个国内也经常有的那个东西一样，有点像。哦，你说白色恋人？哦，对对对对对，有点像，是不是？这个可以尝一个，买一个吧。啊，ありがとう。好吃吗？好神奇的味道，就是那种我感觉在哪吃过这个味道的。是那种奶咸。啊，对对对。它有组合装吗？我看买个组合装算了。你想买吗？我想买个组合装。有点贵，3800。哦，它是组合的。哦，就这个。有点贵。他怎么又给我一个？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はい、どうぞ。不得不买了，我肯定要买的，我挺想买这个的。那你买这个。这个很好吃。哦，哎呀。哦。すいませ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又给了我2个。这个还挺好吃的。还是刚哎，另一个。中间这个味道。蜂蜜的什么味？什么？蜂蜜的不知道什么味。还想尝？いいですか？这不得不买了，我跟你说。ちょっとチーズが濃厚になります。あ、すいません。我看那个人吃完了。给。蜂蜜的也好吃。好尴尬。还是那个最好吃。那你就买单独买它。单独买它吧。これ味。あ、この味。玉で、食べて。はい。一番最初食べたやつ。一番最初。はい。啊，最初的味道是吧？花右側だ。啊，你要吗？没事，我不要。拿一个。不是他给了我们这么多了，这不得不买了。OK， 装包里。这是挺好吃的，我3个味道都尝了。我选了一个最好的味道，其实另外2个要吃也可以，但是另外2个有点甜了。最初的味道就是最好的。他说这是最先尝的。对对对。妈呀，等会儿以后不用吃饭了，直接来转一圈吃饱了。日本就是零食多，看中国一般好像很少会有零食店。我觉得像这种其实就是所谓的日本土特产了。对呀，这就是了。这就是了。这个保质期。哦，我要吃这个。这是什么？我想吃这个，我不知道，但是我想吃冰淇淋。我要吃北海道这个，牛奶的，我一看就好吃。这种叫甜筒，甜筒它日语怎么说？就是冰淇淋啊 ，ice cream。不，ice cream 是杯装的。不是啊，这个也是啊。我每次在别人面前说 ice cream， 别人都给我拿杯子，他默认是杯子的，就是他跟我跟他指甜筒，他就给我说另一串日语了。这不一样的 ice cream 一般通常肯定是指杯子的，我跟绝对的，我的生活实践告诉我是这样的。感谢微信。是微信蛮好用的。感谢主播。啊，ありがとう。OK 啊，550的一个冰淇淋啊，我自己。蛮好吃的。是，我也来拍一张。OK， 来尝一下什么味道。来一下啊！好像吃播。我必须是吃播啊！我2成进城，尝一下。OK。
我得出结论了，冰淇淋的味道。不如 DQ 好吃。但是它的奶味比 DQ 重，但是不好吃。不好吃吗？不好吃，没有，你不能说不好吃，你就是它跟 DQ 比的话，它没有 DQ 好吃。日本有没有成语啊？什么东西？成语什么？成语是什么？就是四字成语，成语，汉字的成语。成语。这我说不对吗？发音不准确是吧？你还行吧，有点准确。四字成语。嗯，你不知道，应该有。有吗？一生懸命。哦，那个算吗？算啊，怎么不算好呢？这个红灯可长了。我操，我们的运气好啊！你居然没来过东京站？没来过，但除了东京站都来过。是，一说东京，应该东京站还挺出名的吧？看到吗？这个建筑，这是什么？就是东京站的外面的建筑还挺出名的。哦我，们去前面拍。好，东京站。对，就是这个。它地铁站也是在这个里面。对，在这里面，然后里面是个商场，不是咱俩刚刚逛的那个，哦，里面被改造成商场了。里面本来就是商场。那就是外表是这样子，哦，外表是这样的，真不错。是吧？然后那边是前门，那边是那个正门。 OK， 哈哈。我对花火大会最期待的其实是那种，就是他们不是有一个叫什么玉吗？什么玉？就是有那种特别特别大的那种烟花，就是嘣一下，就是你知道我在说的，对对对，好大一个跟大球一样的，然后嘣一下升上去，就是我主要是想看烟花。那我来这干嘛？你以为我要拍照是吧？拍照是辅，我主要真想看烟花。怎么你还被我是做作的人是吧？我以为你只是想拍照而已。没有，我真想看烟花，是的。拍照也是一个主要，但是我是比较随缘，是啊。我的童心还是在的，我的童心。主要没看过，一直是看人家那种什么动漫啊，里面有，又或者你的名字啊，你的名字。对，又或者忘记那个电影叫什么？你是说烟花吗？好像是烟花。好像那个电影就叫烟花。对，然后你看过？我看过呀，不是我也是个二次元，好吧？哦，你也是二次元？哦，果然我的粉丝是二次元。这样的，我以为不是的，我以为你是看 vlog 关注的。哦，二次元。看不出来吧？看不出来。现在看不出来。感觉像现充一样。你看二次元时间久了都会演变成一半现充。哦，就这个布丁吗？很有名。那你想吃哪个？我上次买的是这个北海道cheese。啊，也。すいません。哦嗨。那你想吃什么呢？我想吃北海道cheese。你看你想吃什么？哦。那个应该是卖的最好的。一个不够吧？够了。是吗？嗯。哦，好像也是哦。啊，肯定够。一个是这么大。哦，它有图片。哦，它刚擦过，它又起来了。北海道チーズ2つお願いします。かしこまりました。ここで食べます。但它布丁也是现成的，它就直接就拿过来就那种。它应该是要把它给，就是就能端个什么盘儿，拿个勺。尽量搞一点。我弟好像喜欢吃布丁，让我想起来姥姥以前麦当劳的店员跟我说，ここで食べますか？有一次。对，就是在这里。我说嗨。
你刚刚也来了一句，你就把你没加卡我听出来。各位食べます。吃完就这个样子，我还没吃。OK， 上面写了一个铺。哦，有个盖子。这怎么领？这样子。拧一下很轻松。哦，我以为它像那种罐头一样。没有。你这样通感好重。啊？你这样通感好重。很绵密。啊，确实是芝士味的，我能吃出来，感觉像奶油一样。哦，是你挡一下这个比较好吧？就是这样拿比较好吧？但是我这个视频发出去都是2个月后了。是的，我不在乎这个，没事的，不是实时的。那么呢，各位啊，这个票拿到了，2张票。刚给人交接完了是，然后现在刚到这个地铁站啊，这附近就很多已经是穿浴衣的了。OK， 现在我们去会场。他这个是7点半开业。哎，我一开始以为是那种跟我们年纪差不多的，你知道吧？因为玩闲鱼类似于这种软件，我有点出乎意料啊，这个真的是赛马。日本人就喜欢赛马，好像中国是违法的，是吧？好像类似于就赌博嘛。对，我记得中国是不能赛的。赛马娘啊，这个拍应该没有任何问题吧？他不会。没事啊，烟花不就让拍的吗？我也觉得。对啊。烟花就是给人拍的，因为日本人有的会搞那种东西，就是。你弄了我们现场来体验的人，就是那种，你知道我在说什么？日本演唱会是不让拍的。怎么感觉我头发油油的？是吗？你不觉得？没有啊。没有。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日本湿度太高了。哦。湿度太高了。但我头发油是很正常的，日本人头也油。日本人很正常。是啊，人家以为我是日本人。就是油刘海，你知道吧？我知道。那个一缕一缕的那个刘海。恶心死了，我操！倒也还行，就是有点奇怪。我欣赏不来日本的审美。哦，那个里面直接就上座位了。是。那直接进。要不上个厕所再进？我上个厕所吧。不错啊，各位进去了。12列。C3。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哦，有感觉了，我去，他居然会给我操，不错啊，不错啊，真的来了，属于是来了。我想在这再来几张，让我再来几张吧。先录一段小视频吧。先录一段小视频。小视频先来一来，我就这么晃2下就可以了。OK， 可以了，可以给你拍啊。可以吗？可以啊。那你帮我拍一个。虽然遗憾就是没有，哦，我忘记在视频面前这个样子。来了，家人们。你看着我好尬，不要用这种眼神望着我。真的有点尬。来了，这个花火大会，它那个前面像土堆一样的。哦，可能是赛马用的。这边还有点喝的，那是啤酒吗？哦，有水。好多人啊！这里排的人好多呀。是的，你要吃个东西，这个真的是别吃了，这么多人。感觉上面座位观影应该挺好的吧？いいね。你要锻炼你的日语。我不用，你吧。
吗？哦，那边属于是很边子上了，我们往前反而是挺好的，其实。是。正中央了，属于是。快了。这边应该是最中间的。哦，怪不得那个老奶奶是，也不算老奶奶吧。这我觉得算了。好吧，那怪不得那个老奶奶说位置应该是很好的位置。哎呀，那不是划算，赚了呀！我去，这是正中央了。是啊。いいね。いいね。不错，C4了，C3到了。我去，这么牛！这是 C3啊，各位，正中央，正中间，我去，就是 C3，这边是这个样子的，这边是这个样子，我们的位置太好了。来找一下 C3 22列，22排是吧？是。那就这个了。22列11番，我们是6哦，在那里面应该是。从那边进吧。对对对，来了，不错。好牛。几点了现在6:53。6:53，快了，还有40分钟。哦，其实也刚好，就天就黑了。其实扇子扇的风也挺大的。多少年没用过扇子，我都不知道上次拿扇子什么时候。你这个拍出来人会畸变吗？不会啊。哦，对，好像你的那个视频确实还挺。而且它夜晚效果也好。真的吗？对啊，它夜晚苹果手机夜晚拍就有噪点了。是。这个没有。府中市長のご挨拶に続き、府中市政施行70周年記念で制作されました映像をご覧いただきました。人真多。ここで本日の花火ショーを制作したチームの紹介です。花火総合演出、平山秀夫さん。哦，拍到了。衣服挂件，应该快开始了。它写的是什么意思啊？马上就要放烟花了，请在自己的座位上等待。不愧是 N1大神啊，太神了！看一眼。不知道这是开场吗？哇，真的很好看啊！我看了半天不差。我操！
我人生没见过那么大的，没见过。我操，太他妈大了！我操，哇！什么啊？这什么啊？哦！哎呦呦！闪闪发光，去了去了，哈哈，哦，好有氛围感啊！啊，这个，感觉好好看。这个歌不是那个什么吗？感觉好像网上挺火的。就现在这个。不知道，但是好像挺火的。你没听过吗？没有。我就喜欢看大的，大的好啊。哇，这个当封面了，哈哈，封面，哇，哇，
没了。歌没了吗？哦，真结束。哦，这结束了。结束了。哦，好早。1个小时。1个小时。太快了。结束了，家人们。好快呀！结束了，太快了，1个小时整，不错，有意思，想继续看啊，点个关注 ，OK， 那么，快点呗，这点关注了，太高了，那就下期视频再见，拜拜。OK， 收尾了，收了，可以再拿一个吗？哎，我带到这里。我不错啊，他没送完，给了我4个。真的是这辈子没有看过这么大的烟花。我觉得各位如果来到日本啊，因为花火大会它1年4季都有嘛，只是夏天是比较多。哇，那么大，然后那么震人，真的是特别快乐啊！今天就也非常感谢李桑啊，今天陪我过来看，真的是太感谢了。是的，跟动漫的稍微有点不一样，动漫的感觉有点像是在祭典里面。然后去给你表演，但他这个就是所有人坐着看，那样子，就是动漫里，比如说，高木同学嘛，对吧？所以说多少有一点区别，但是可能那种也有，那种可能在日本的乡下，应该是，但这是在东京市区，所以应该有点区别，对。反正还是很不错的，真的很推荐大家来看一下，这也属于是日本的一个特色了，就跟零食一样，是这边的土特产了，好吧，那么我们就，下期视频再见了。总结到这儿了，4个扇子拿回去做收藏吧，拜拜。原来是旅游签啊，各位还得是旅游啊。于是呢，我就办了一个日本的这个5年签证啊。今天怎么说呢？等一下出去看看有什么吃的就吃吧。一词。啊！到达世界最高峰。夜の銀座です。元神启动。鉄本25から30がジャットタイム。真的挺不错的。我走在大马路中央都没有人管。中华街，合个照。横滨主要建筑应该就是这个了。现在这个夕阳也挺好看的，这样子的。又一个力量墙。对。进来了，拿到了。我想拍一个我的背面的，我要复刻一个，但这个地方也可以吧。这个景色好美啊，这光也挺好看的，牛逼啊！这个东西太脆了。这个是我今天第一次这样拍照，这是来了。哇，那摆的！其实这就是歌舞伎町啊！我操，这两边好恐怖啊！那啥糖来了，也是来了，2元首来了，不一定给拍啊，各位，不给拍我就关了。我的就是Ariel人特制版，不吃菜的版本来了，最开心的一集。当时那个怎么跑啊？就这样，呀！哦，还真放晴了，各位。OK， 陈哥，希望你走得好。各位，他给了一个这个，来啦，也是来啦，又来啦，也是来啦，香港快闪店。不行，这个我觉得可以当封面。香港の外にいます。这才是真正的乳鸽。只能水看。就算只有1周，我也会好好
享受的。上次我坐机场大巴，还是我11岁、17岁，终于没有人了。这是波酱占我的这个树啊。耶，来了，这是真来了。哎，差不多就是这么一个商场啊。日本語で勉強してる。ネットで勉強してる。太快了。OK 啊，各位复活啊，哈哈啊，又是这个熟悉的开头啊，是的，哎呀，今天大家可以看到我已经换上咱们的秋季的衣服了，是这样子的，就是，哎呀，可能大家看到我上一期视频呢，还是日本的花火大会，对吧？因为我最后是以那个为结尾的，但是最后我返回中国的时候，我并没有拍摄，对，然后，对，就。大家可能昨天还在看我更新了那期视频，今天又看到就日本行第2季已经开启了。是的，中间时差隔了3个月啊，现在是现在是中国现在是世界时间，现在是世界时间的10月7号，对，啊，国庆节的最后一天，对，然后详细的事情等之后出去再跟大家说吧。OK 啊，进来了，各位，熟悉的华安东站。我的老家，太熟悉了。下飞机了，各位，又是熟悉的通道，每次都要走这个通道啊。这次是洗雨水了。我操，好大！太高！哦耶！哇，这走廊也太宽了吧！我去！我操！我去！这就是400多的酒店吗？我操！哇！我操！落地窗！我操！我在日本能有落地窗？就是这个，全4种座区。哦，它都是同一种图案哦，上面有别的圖案。大切に